这么多人要，哇，这个没多少，这个最多就15单啊。我给你们最实惠的价格，就15单，你们准备好啊，15单谁抢到是谁的啊，就15单谁抢到是谁的啊，好不好？你们准备好没有，家人们？准备好了没有？就15单啊，谁抢到是谁的，夕阳社，啊，板板正正的，就68块钱啊，68块钱，40根的话，你吃2个月是没有问题的，68块钱吃2个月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就15单，谁抢到是谁的，多的都没有，因为这边这个东西太难找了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，这个东西太难找了，就只有15单。知道吧？多的都没有，就只有15单。你们啊，要的自己抢啊，要的自己抢。你们点进去可以抢吗？家人们，我不会弄。我不会整，然后你们看一下可以付款吗？就只有15单。谢谢淑菲姐姐送的，小礼物啊，就只有15单啊，家人们，多的都没有啊，谁抢到这是谁的，然后这边我明天一个都给你们发货，就只有15单，因为这个东西都太难找了，知道吧，太难找了。要是好找的话就好了，确实是不好找啊，就只有15单啊，谁抢到是谁的，多的都没有。你们点进去可以付款的话，说明你抢到了，点进去付不了款的话都没有了，知道吧，家人们。羊肚鸡是吧，羊肚鸡有，但是羊肚鸡要羊肚鸡的话，你们得，要是要羊肚鸡的话，你们得那个啥才行，知道吧？要是要羊肚鸡的话，你们得准备好你们的手速才行，因为羊肚鸡只有5单，知道吧？因为羊肚鸡这个东西太难了啊，因为羊肚鸡这个东西太难了，知道吧？拍了吗？就只有15单，你们点进去，能付款的话，说明你抢到了；点进去付不了款的话，就抢不到了，知道吧，家人们？知不知道？你们点进去能抢到的话，说明你抢到了，就15单。你们点进去付不了款就抢不到了。第一次啊，家人们，第一次我自己一个人带货，这个可以对着吃啊，可以对着吃，这个补皱不烂的。阿姐，你火火姐姐，你火火姐姐是吧？那火火姐姐没在直播间啊，家人们，她没在，没有在直播间。火火姐姐，你要连麦的话，升起一下连麦好不好？你要连麦的话，升起一下，好不好？我第一上车了，家人们，我上车了，你们看一下能不能抢到，就只有15单。我都不会看你们抢了几单，你们要是看了看到了能付款的话，就说明还有，你们要是点进去
看了，付不了款就没有了。啊，火火姐姐在直播间，我看到了。拍了一单是不？我第一次自己卖沙货，家人们，你们支持一下好不好？支持一下，支持一下阿姐嘛，对不对？你们就看在阿姐的费上支持一下嘛。火火姐姐，你要不要连麦一下？拍了一单是不是？总共拍了几单了？我看一下，我点进去看一下，我自己看一下啊。哇，拍了12单了，但是这边显示有好多人点了，但是他们实际买的、实际付了款的就只有12个人，实际付了款的就只有12个人。我粘一下你啊，火火姐姐，让我粘一下你，你连麦的话，我粘一下啊。喂，安姐。哎，姐姐。你好，你妈现在找王菲找不到，帮我联系王菲，叫王菲联系我。叫王菲联系你是吧？嗯。王菲，她最近她姨妈家闹离婚，然后她姨妈的话，情绪有点激动，有点想不开，所以一直在家里面，他们家里面的人都在轮流守着她姨妈。她姨妈干嘛了？他姨妈家闹离婚呢。哦，那你也要叫王飞总你联系我吗？我跟他说让他联系你。我联系不上。然后王飞他那边的话，他照顾他姨妈，因为他姨妈情绪有点激动，知道吧？然后有点想不开，所以他们家的人都在轮流守着他。然后我这边的话，我是一直跟着办着那个事情嘛，对不对？不能说嘛。嗯，你看我的私信。我跟王菲说一下，然后让她联系你，好吧？要她今天晚上联系我好吗？好的，等一下我下播了，我就联系她，让她尽快的跟你联系，好不好？那你看我的私信，听着吗？我看我一。你看到我的私信吧？又没有声音了？怎么没有声音？看一下我的私信，要王菲赶紧联系我，我联系不上王菲，我没有听到你的声音，要王菲联系我，今天晚上联系我。我联系不上他，你告诉王辉，我的私信里面看一下，我有电话在里面。